这排队真的是太夸张了，大家6个10个在买的超级难吃。那大家应该就知道可以出哪一间了吧？唯一传承原始配方，60年不外传的黄金比例哦。民国40年创立的，够久了吧？够，它又是龙灯必比登的了。这间真的推，我爱，我真的超爱。欢迎来到小野狼语，大绵羊，我是小懒修人，我是大绵羊佳玉，跟着我们一起吃更多，玩更多。多久没开场？差点忘记台词。这边是果贸社区，就是在我们的左营大路上的果贸社区很有名吧？这一个场景。这个地方呢，其实深藏了超多美食，等我们慢慢去探索给大家看哦。这一集呢，就是要带着大家来到我们高雄的左营区，来吃看看哪些美食会入选到我们这一集里面哦。耶、Let's果贸社区其实有好多像这样子藏在1楼的美食可是呢，这边大部分都还是早点为主。如果大家有想要看呢，我们就为了你们而早起，好不好？那如果大家没有想看，我们会早起。对，那就算了，那就算了，那就算了啦。这边真的是早餐一级战区，这一间呢叫做来早餐。你看呐，好夸张哦！这个排队真的是太夸张了。来早餐，我的天呐，好可怕，好多人排队，可以吃啊，好传统哦。蛋饼油条1外蛋，蛋饼油条要2分钟哦。这个是独特的酱料，是不是？有点韭菜加酱油加香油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闻一口就知道是什么。大家早安。它这个酱料感觉就是很强大家都要装这个酱料。而且那个是从很满装进去。对，来早餐店，但我们看到后面还是排队的人，人山人海，真的好夸张哦。接下来它最有名哦，大家6个10个在买的这个包子，哦，感觉很厉害耶，汤汁满满。眷村北北做的味道。要说它的肉包不是那种皮包现做的肉包，它是那种皮也蛮厚的，可是它的面皮它蛮香的。它的最大特色是面皮还黏黏的，那味道是蛮好吃的。加一点它这个秘制特调酱，我们看有没有更厉害，好不好？好鲜，是不是好吃的哦？好喝。它那个微酸的醋味超级好吃我想再去买一颗肉包酱，很好吃它加了这个更有味好道。吃，它把肉香整个往上提了一个层次。接下来这个是煎包，高丽菜煎包，菜很满天哪，我想要直接夹。我也是，跟我跟我讲一样。我觉得酱料是灵魂。你知道它厉害是厉害在什么吗？酱料很厉害，你知道酱料当然厉害，画龙点睛的是那个饼皮，它下面煎的很恰，让整个煎包味道整个提升到另外一个层次。它的高丽菜非常的脆，很有水准。我觉得面皮比肉包面皮还好吃，然后它多一份焦香味更好吃。怎么越吃越开胃？就好好吃哦，真的好好吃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下一家。走。你刚刚忽然发现一件什么事情？这样超便宜，那才60块，一个包子才16块，而且这么大一个。然后这个一杯可能10块20块而已。这个物价我好喜欢哦。有人在过敏还出来拍片了，大家还不赶快给个赞，订阅一下。快一点，我快死了，眼睛快痒死，鼻子快要打喷嚏哦。为什么忽然在过敏啊？Oh my god， 排队了。好，下一家。这一家叫做美红豆浆哦，也是个排队店。美红豆浆排队名店，谢谢。我们选择也要买一模一样的东西，因为我们想要吃看看两家的相同类品有什么样的差异。一个高丽菜煎包，一个萝卜丝饼，它会加酱汁。这个吗？外省的这种特色就是真的就是加这种东西。这个是萝卜丝饼，对不对？好硬哦，你用夹了把它夹断了。这样不好吃。都冷的，不行为什么是冷的？这个死定了。哎呦，那个是冷的啦。美红不行我们刚刚拍特写的时候是冷的，肉包竟然是冷的，然后萝卜丝饼也是冷的，而且萝卜丝的饼超级难吃，它是冷的。超难吃的，直接总结不行。好，肉包，冷的肉包。
哎，冷的真的不行，不行了，哎，这样子也不太对味。好，大家应该就知道要去吃哪一间了。请去来来，不是。可是老实说，它的网络评价超高的。我们也算是帮大家踩个雷了啦。让大家知道说来国贸只能吃哪一家，它全部都是冷的。早餐店呢？早餐店我就是期待你拿出来的东西是这样热腾腾的，刚从那个蒸笼里面再拿出来还会冒烟的那种，很没有诚意耶。好的，接下来这间叫做青年贵哥，这个名字非常的中二。它是拉面刷的，店面质感还不错哎，主要是走传统肉羹类。它是面线糊的概念，面线糊，然后里面加了蛮多其他配料的，这个就是虱目鱼条，它就是一种混合的概念呐，好浓哦。在地小吃会喜欢来买的，它就是你可以每天吃的这种东西耶，就是还不错哎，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你不能说它是很古老的古早味，它很创新吧？对，有点创新的感觉。可是它却有保有古早的某些特色在里面。而且它的根超级浓稠的，它这间不错，那可以吃。大家可以来吃看看呢，在左营大路上的今年会跟对对。接下来这一间呢是在左营大路的，不是胖老爹哦，蔡奇亚嘛。它非常多间分店，可是这间是创始店。有你看它创立于民国43年呢。哦，它是招牌综合的。好，那我们就这个招牌综合。哦，它总共有4间分店，好厉害哦！唯一传承原始配方，60年不外传的黄金比例哦。哎呦，我记得我以前小时候吃的那种菜市场里面的，因为它叫蔡奇亚嘛。对啊，所以它可能就是卖的太好了，所以就变店面。现在我们要来吃左营最有名的馄饨哦，蔡奇亚嘛，这种东西就是要在蔡家吃最好，道地道，道地道，道道地地地道道，道道地地道地道，好死。这个好外省人的口味，它是有点酸菜，就是它多了一个酸菜味道。它的馄饨好小一颗哦，它有分大小碗，然后大碗的是15颗，小碗是10颗。馄饨好小一颗，超可爱的。我喜欢它的馄饨是因为它皮很薄，然后其实它皮不是那种烂烂，有些馄饨煮久会带皮啊，不带皮。然后它的肉的内馅啊非常的甜，肉的内馅是有那种腥味的，你一咬下去，它那个肉的鲜味立刻跳出来，它不会有那种你在吃什么肉啊？难怪可以开素间店，这一间真的我觉得蛮推的，就是因为它也是那种古早老店味。它的味道也味道很四鲜，就很清爽，很好吃，蛮好吃。我觉得很好吃，它很符合那种一般人大众的记忆中的味道。对，但是它这1碗10颗，很划算，很划算，很划算。接下来这一间杨桃汤呢，民国40年创立的，够久了吧？够久了吧？这是左营70年的老店。上面写那个梗哦，知道，没关系，这个就好了。你也不好吃啊？你也不好吃，都不好吃哦。好的，在左营大路这一间绝对的超级无敌老店，叫做永吉杨桃汁。你有没有看过民国40年创立的店？62年。对，好恐怖哦！是我阿公的年纪了。而且它杨桃汤很酷，它分甜的跟咸的，一个可能是就是加糖，另外一个可能就是加盐巴，蛮好喝的。生钢滴哦，是小时候不是有吃到生钢滴那种感觉吗？就是有点那个味道。这个可以，跟这个可以，大推，因为毕竟它已经开60几年。对啊，而且就是你口渴来买一杯生凉解渴，生津解渴。夏天很好喝对，这个超好喝然后冬天好热的，就是你知道生姜丁就是非常的解渴，然后你会一直口水就是一直分泌出来，真的，这间可以哦，这间可以哦，永吉杨桃汁，推，休息一下，我们去下一间 ，Go！我们接下来要吃的这一间呢，它又是龙灯必比登的了，这间呢叫做红记肉燥饭，我们来吃看肉燥饭啦。到底肉燥饭要多厉害才能入选必比登？我不知道很便宜，对啊，好平价哦。我觉得它这边进化的很方便，它就是扫桌上的 QR code 就可以点餐了。看它可以拉配线上付款，你知道它多有心吗？它有3种语言，还有4种英文、中文、韩文、日文，好国际化哦！我的天哪，真的你看，我们来吃他们的就是最招牌的肉色饭。告诉你，肉色饭就是要油油腻腻。我们2个喜欢的肉色饭口感都是那种要有肥肉的，没有错啊，像这个就是有肥肉的，所以好想吃。
果然是必比登的，好腻好油，而且它第一口的味道是甜的。它虽然说很多肥肉，可是不会很油腻。我觉得很厉害。这一口，我可以吃2碗呢。而且它的那个粉凉吧，就是那凉凉的这样子，就是有胶质，好好吃。而且它是甜的，甜口味，我好喜欢。可以，这间赶快来吃，这间完全可以，赞，这间真的推，我爱。我真的超爱，超好吃的。对啊，怎么会那么好吃？好吃到你刘海都分叉了。然后呢？下一家要吃的就在隔壁，好家厨房这里，好近哦，太爽了。我们走出来，然后旁边就是下一家了。走，我们再去吃。走，是他们的招牌芋头鸡肉饭。他们这边也算很平价我觉得它室内也是蛮干净的。要两个人你啊！阿姨讲，你嘛就好食，这嘛就好食。唔过我讲，唔过我食不到济呢，你后盖再食较济。我跟你说，这家也是入选比比登，真的假的？它有入选？它是2022，旁边那间是2023，这两家都有入选。然后他们点了一个猪肉饭，然后一个芋头鸡肉饭，跟一个蛤蜊鸡汤。我觉得猪肉饭看起来就是很朴实无华，这种看起来最朴实的、最好吃的芋头鸡肉饭，我觉得我第一次看到他直接把芋头切块，对，而且感觉好像是那种宫保的感觉。我们才刚吃完油腻腻的肉燥饭，现在来试看看猪肉饭到底多厉害。好的，完全不同的味道，我觉得它多了一份朴实无华的感觉，可是肉非常的有诚意，因为肉很大块。它的肉也是那种油而不腻耶，明明肥肉就很恶心，可是它却把整个口感升级成湿润的感觉。可是它不会有刚刚那个肉燥饭的那种黏腻，它是很清爽、粒粒分明的，就是完全不一样的口感，很好吃，很好吃好，我们试下芋头鸡肉。不好吃，芋头就交给你了啊！我是鸡肉的部分。阿嬷煮的饭的味道，我觉得芋头还好，然后我就才更 Q 一点。我觉得还不错，我喜欢那种，就是你来这边吃，然后吃到那种阿嬷煮给你的饭的感觉，而且就很家常菜啊，家常日常，然后完全不会有负担的感觉。对，然后营养均衡，我觉得汤很厉害，真的很鲜它蛤蜊的那个鲜甜味超强的，好浓哦。然后这个汤，你不要看它这样清清淡淡的，你看它味道好重哦。它是鲜甜，喝得到海味的汤。而且重点是这一间的价格真的不贵，它这样子才200块，好爽哦！好吃，可以来，大家记得要来好家厨，赶快来！接下来吃左营超级有名的三牛牛肉面。天哪，连池潭最有名的三牛牛肉面是说我没吃过，来试看看啦，看起来好好吃。不带钱就想给他吃三牛牛肉面，忘记带钱包好不好？是怎样啊？我们要吃三牛牛肉面了。牛肉面的灵魂不是汤，我们现在喝汤，这些有名的程度真的不需要我们再说了。要说，因为本来就不知道，我是上网才知道的。就是我第一次吃三牛牛肉面，我觉得它的汤非常清甜，因为它是有分红烧，然后跟清炖的汤头。那我们是点清炖的汤头，完全不像那种料理包的那种汤头，它是真的，你吃得出来是那种大骨去孔出来的那种汤。它就是那种牛大骨加一些蔬菜，然后慢慢去孔，然后自然的蔬菜甜味搭配它的面跟肉，真的是一绝呀！接下来是面的部分。它就是北方面食老伯伯，每天早上在擀面条的那种感觉，超好吃的，真的手擀出来的那种，它有那种又粗又细，就是不平均大小那种感觉。粗的吃起来比较有嚼劲，然后细的一下就咬断了，超好吃。接下来是肉哦，重头戏哦。它的肉的纤维也太厉害了吧！一咬下去，纤维散开，肉的香味直接扑鼻而来。它这个肉很厉害的是，你外表看起来它很硬，你轻轻牙齿一咬下去，它的纤维整个就散开了。而且它的肉啊，旁边还有一点点那种小筋吗？超很有口感，超被期待，我超喜欢的好，莲池潭左一莲池潭一定要来三牛牛肉面哦，一定要来吃，超值得。赞赞！你今天生病，你要吃多一点。他直接把那一道移过来，然后我是这样子，他是这样子你今天比较需要补，牛肉面比较补。你们当我是猪当我猪在养，你吃饱了。你们
很大声。这一集呢，跟大家分享了8家，我们就是不管有没有踩雷，就是跟大家分享了8家。我们很诚实，踩雷我们照实说。对，要吃很多那种外省的食物来左营就对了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集的小野狼语大明我是小野狼修伦，我是大明佳玉，跟着我们一起吃更多，玩更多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千万不要吝啬帮我们按下超级感谢跟超级。千万不要吝啬你的小手手，帮忙按超级感谢、超级留言。我们下集影片再见，拜拜。让大家知道说我们很认真，帮大家踩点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是用尽我们的肚子，真的，用尽我们的肚子回馈给大家。吃太饱不想下车，很饱耶，好吃。好饱。